各位朋友好，我是江峰。大家刚刚过完一个五一小长假，如果你在这个假期里偶尔抬头看一眼北京首都国际机场方向的天空，你可能会看到一幕让你怀疑自己是不是穿越了的奇异景象。就在你们享受假期的同时，几架通体暗灰色、体型庞大的像是一座飞行的钢铁城堡般的巨型军用运输机，带着震耳欲聋的发动机轰鸣声撕开了北京的雾霾，接二连三地降落在了首都国际机场的跑道上。这些空中巨兽的尾翼上赫然印着美国空军的标志，这不是普通的客机，这是代表着美利坚合众国全球战略投送能力绝对巅峰的 C-17 环球霸王3重型战略运输机。朋友们，这可不是在拍合理活大片，这是实打实发生在中共心脏地带的真实场景。网上的航空爱好者们早就炸开了锅，长枪短炮拍下了无数高清视频和照片。然而诡异的是，面对如此庞大的美军重器兵临城下，中共的官方媒体那些平日里唾沫横飞的战狼外交官们却集体陷入了死一般的寂静，没有抗议，没有通报，甚至连一句解释都没有。这到底是在演哪一出？美军的战略运输机为什么会像逛自家后花园一样降落在北京？那巨大如黑洞般的机舱里到底装着什么足以让中共高层神经紧绷的秘密武器？今天江峰带大家扒一开这层厚厚的帷幕，看看这场即将到来的世纪大戏背后那些让人拍案叫绝又毛骨悚然的硬核内幕。朋友们，咱们先把时间倒推回5月1日的傍晚，大约6点半左右，北京首都国际机场的塔台里，雷达屏幕上突然出现了一个巨大的信号，空管员们的神经瞬间紧绷，因为这个信号不属于任何一家民航公司，它的呼号是 Reach 4150，这在航空界是一个让人敬畏的代码，它代表着美国空军机动司令部。紧接着，在机场外围那些端着长焦镜头苦等了一天的航空摄影爱好者们的镜头里，一架机尾编号为 08-8204 的 C-17 运输机犹如一朵巨大的乌云，遮天蔽日地压了下来。 C-17 啊，朋友们，这家伙最大起飞重量高达285吨。当它的4台普惠涡扇发动机在降落时开启反推，那种撕裂空气的咆哮声，连几公里外的顺义区居民都能感觉到窗户玻璃在震动。你以为这就完了？错，这才刚刚开始。到了5月2日，又一架呼号为 Reach 4599尾号05-5140的 C-17 降落。到了5月3日，又至少有2架 C-17 接踵而至。短短3天时间，至少4架美军顶级战略运输机堂而皇之地停在了北京首都机场的停机坪上。那么这些肚子里能装下77吨货物的空中巨兽到底千里迢迢从美国运来了什么？朋友们，要搞清楚这些飞机里装了什么，我们首先得弄明白这些飞机是为谁服务的。答案很明确，这是为了美国总统川普预定于5月14日至15日的访华行程提前派出的先遣后勤部队。你可能会说，不就是出个国访问吗？至于弄得跟打仗一样吗？各位，美国总统出行那还真就跟打仗没什么区别，甚至比打一场小型局部战争还要复杂。我们来看看这是一条怎样的快递路线。这4架 C-17 隶属于美国空军第437空运联队，老巢在南卡罗来纳州的查尔斯顿联合基地，但他们是从马里兰州的安德鲁斯空军基地，也就是空军1号的母港装货起飞的。起飞之后，他们并没有直接飞向中国，而是先向北飞越加拿大，在冰天雪地的阿拉斯加埃尔门多夫空军基地进行第一次休整和加油。接下来注意这个细节，这是一个极其关键的内幕。他们离开阿拉斯加后，并没有选择最近的航线直接切入中国领空，而是绕道飞向了日本，在驻日美军的横田空军基地或者加手纳基地进行了第2次燃料补给。大家设身处地地琢磨一下，为什么要费这个劲在日本降落加油？以 C-17 的航程和空中加油能力，完全可以直接飞到北京。原因只有一个，绝对的不信任。
美国军方和特勤局根本不信任中共提供的航空燃油，更不信任中共机场的地面保障人员。谁知道你的油里有没有掺沙子？谁知道你的地勤人员会不会趁机在飞机的起落架舱里安装窃听器或者追踪器？所以美军的策略是，能自己带的绝不用你的，能在盟友地盘上解决的绝不让你中共沾手。当这些 C-17 加满了干净安全的燃油，从日本起飞，越过朝鲜半岛西海岸，进入黄海和东海防空识别区时，美军又玩了一个心眼儿。根据航空追踪平台的数据显示，这些飞机的应答机信号开始时隐时现。这是在干什么？这是在对中共的雷达系统进行实地测试和电子静默演练。我就是让你知道我来了，但我就是要让你的雷达抓不住我的确切轨迹，这叫贴脸嘲讽。好，现在飞机落地了，那巨大的蚌壳式尾门缓缓打开，里面到底吐出了什么玩意儿？根据美国前官员和军事专家的预测，为了这次川普访华，美军预计要出动高达30多个架次的 C-17。各位，30多个架次啊，一架算装50吨，这就是1500多吨的物资。这不是去访问，这是要把半个白宫搬到北京去啊！首先亮相的绝对是那辆大名鼎鼎的美国总统专属座驾野兽。这哪里是一辆汽车，这根本就是一辆披着凯迪拉克外衣的步兵战车。它的装甲厚度达到了夸张的8英寸，车门重量跟波音757客机的舱门一样重，车窗玻璃厚达5英寸，能防穿甲弹，底盘装有加强防爆装甲，能抵御地雷和路边炸弹。车厢内完全密封，自带独立的生命维持系统和氧气供应，能防御生化武器攻击。后备箱里甚至还冷藏着与总统血型相配的血液库，随时准备进行紧急输血。除了野兽， C-17 的肚子里还装着什么？首先是几十辆特勤局的重型防弹越野车，雪佛兰 Suburban， 这是一个完整的车队，里面装载着反狙击手小队、重火力突击队以及被称为路跑者的移动安全通信中心。其次，甚至可能包括海军陆战队1号直升机的拆解部件，以备不时之需。第三是成吨的加密通讯设备，特勤局会提前包下北京的某家顶级酒店，比如往常的瑞吉酒店或盘古大观，然后把酒店的某个楼层彻底拆了，装上美国自己带来的防窃听材料、独立供电系统、加密卫星天线，在中共的地盘上硬生生切出一块美国飞地。第四，连总统喝的水、吃的盐、呼吸机的氧气筒全都从美国原装空运。你觉得这太夸张了？觉得美国人被害妄想症太严重了？朋友们，当你知道了几年前在人民大会堂里发生的那场骇人听闻的肉搏战之后，你就会明白，美国人现在做的这一切不是神经质，而是血泪教训。朋友们，接下来我要讲的这个内幕是《华尔街日报》等权威媒体经过多方调查才披露出来的绝密档案。这件事儿彻底撕下了中共所谓礼仪之邦、大国外交的虚伪面具。时间回到2017年11月，那是川普第一次以总统身份对中国进行国事访问。那次访问表面上看风光无限，包子亲自陪着川普在故宫里喝茶看戏，两国元首笑容满面，仿佛中美关系迎来了蜜月期。但是在这光鲜亮丽的外表下，在故宫厚重的红墙和人民大会堂富丽堂皇的走廊里，却上演着一场真实的谍影重重。就在川普和包子在人民大会堂的一个相邻房间里举行闭门会谈时，外面出事了。按照美国的军事安全协议，无论美国总统走到地球上的哪个角落，他的身边必须绝对无条件的跟着一名携带核按钮手提箱的美军军官。这个黑色皮包里装着发射美国核武库的授权密码和通讯设备。这名军官必须与总统保持在几步之内的距离，以确保美国在遭受突发核打击时，总统能在几分钟内进行反击。然而，就在这名拎着核密码箱的美国军官准备跟随川普进入某个会场时，几名身材魁梧的中共中央警卫局，也就是俗称的中南海保镖的安全人员，
突然跨步上前，粗暴地挡住了他的去路。中共警卫的意图很明显，这里是中国的心脏，这是人民大会堂，除了我们两国的最高领导人，谁也不许带这种极度敏感的东西进去，这是在耍什么威风？这就是中共骨子里的霸道和傲慢，他们试图用这种主场优势来给美国人一个下马威，逼迫美国人低头守他们的规矩。如果换作其他国家的随从，可能就忍气吞声，在外面等着了。但他们面对的是谁？是保护美国总统生命和国家最高安全的美国特勤局和美军将领。当时在场的美国白宫办公厅主任、退役海军陆战队4星上将凯利见状，眼神瞬间变得冰冷。这位在伊拉克战场上经历过枪林弹雨的老将根本不吃中共这一套，他毫不犹豫地下达了指令：我们进去。凯利将军带头，美方人员准备强行突破。就在这时，一名中共的安全官员急眼了，他居然做出了极度危险的举动。他伸手抓住了凯利将军。朋友们，这是在外交场合对一个超级大国的幕僚长动手，这在国际外交史上简直是不可思议的挑衅。凯利将军反应极快，一把甩开了那个中共警卫的手。而就在这一瞬间，旁边早就蓄势待发的美国特勤局特工宛如一头被激怒的猛兽，直接扑了上去。你能想象那个画面吗？在铺着厚厚红地毯、挂着巨幅国画的人民大会堂走廊里，那些平日里穿着黑西装、戴着墨镜、像一座座铁塔一样的特勤局猛男，根本不管你这里是哪里，直接动用了近身格斗术。只听见砰的一声闷响，那名不可一世的中共警卫被美国特工一个干净利落的擒拿动作直接狠狠地按倒在地，死死地将他压在身下，让他动弹不得。现场瞬间死一般的寂静，随后一片混乱。中共的官员们都看傻了，他们可能做梦也没想到，美国人竟然敢在太岁头上动土，在人民大会堂里直接把他们的人给放倒了。最后是两边的高级外交官满头大汗地跑过来，才把双方拉开。事后为了顾及面子，中方高级安全官员不得不向美方道歉，并保证绝对不再发生类似事件。而且美方特意检查了核按钮、手提箱，确认中方人员根本没有机会碰到它。朋友们，听完这段内幕，你们觉得过瘾吗？中共总以为自己关起门来就是土皇帝，以为别人都得对他3跪9叩，结果呢？美国特工用实打实的拳头告诉他们，规矩在美国总统的安全面前，你们中共的规矩连个屁都不是。这就是为什么这次2026年川普再次访华，美国要派这么多架次的 C-17提前运送装备。因为在美国人眼里，北京根本不是一个友好的外交舞台，而是一个危机四伏的敌战区。他们必须把防御级别拉到最高，连一根头发丝的信任都不会留给中共。更何况就在前几天的白宫记者晚宴上，美国国内刚发生了一起震惊世界的枪击案，特勤局现在的神经已经紧绷到了120%的极限。在这种状态下，中共如果再敢玩什么小动作，那些特工手里的枪可不是吃素的。如果你觉得2017年的大会堂肉搏战已经够刺激了，那么接下来我要讲的将会彻底颠覆你对现代大国外交的认知。这已经不是冷兵器或热火器的较量了，这是一场无声的、令人毛骨悚然的生化与基因谍战。华尔街日报的记者在深入采访了那些参与策划峰会的内部人士后，揭开了一个隐秘的角落。在这些光鲜亮丽的国宴背后，隐藏着对 DNA 被窃取的极度恐惧。我们再来回顾一个极其荒诞但又真实发生的场景。2023年11月，胞弟前往美国加州旧金山参加 APEC 峰会，并与拜登总统会晤。会谈地点选在了一个风景优美、与世隔绝的费罗利庄园。中午时分，包子刚刚吃完了一盘精致的香草里克塔奶酪意大利饺子。就在他放下刀叉离开座位的那一瞬间，站在他身后不远处的几名中共特工像触电一样猛地扑向了餐桌。据目击者描述，这些特工身高超过1.9米，穿着一模一样的深色西装，面无表情。
他们在干什么？难道有人下毒？不是。只见这些特工一把抓起包子刚刚用过的刀叉、盘子，甚至擦过嘴的餐巾，然后从怀里掏出一个神秘的喷雾瓶，对着这些餐具就是一顿疯狂的喷洒。喷洒的液体成分不明，但目的却极度明确，彻底销毁包子留在这些餐具上的任何一滴唾液、指纹和 DNA 痕迹。朋友们，这画面简直比科幻恐怖片还要瘆人。堂堂一国之君，吃个饭竟然要像防贼一样防着别人偷自己的口水。为什么中共会如此神经质？因为在现代基因技术面前，一滴唾液、一根头发就能暴露一个领导人的全部健康秘密。你的家族遗传病史，你目前的身体状况，你服用的药物成分，甚至为未来的基因定点打击武器提供靶标。中共高层对自己身体状况的保密程度达到了病态的级别，他们深知这种情报一旦落入美国情报机构手里，将是致命的政治打击。那么问题来了，中共在别人的地盘上都防范得如此严密，你觉得美国特勤局在中共的地盘上会怎么做？会傻乎乎地吃着中共御厨做的佛跳墙，喝着茅台，然后把擦过嘴的纸巾随便扔进垃圾桶吗？绝不可能。这次川普去北京，他的生物防御网只会比中共更加夸张。那30多架次的 C-17里装的不仅仅是防弹车，首先是自带全套医疗与手术系统。空军1号内部本身就有一个小型的外科手术室，里面有和总统血型匹配的血液。但这还不够， C-17还会运来移动医疗舱，以防北京的空气、水源或者食物出现任何意外。其次是极致的饮食控制，川普在北京吃的所有东西，从面包、牛排到一粒盐、一滴水，绝大部分都会从美国本土空运过来。所有的食材都要经过毒物和生化专家的严格检测，甚至连做饭的厨师、端盘子的服务员都必须是美国自己人。第三就是排泄物的绝密处理，大家可能觉得有点恶心，但这是事实。美国总统出访那些高风险国家，比如俄罗斯、中国，他们使用过的厕所排泄物是绝对不会冲进当地的下水道的。特勤局会有专门的设备将其收集、密封，然后带回美国处理。目的同样只有一个，绝不让中共的情报机构通过分析总统的排泄物获取任何关于总统健康和 DNA 的情报。所以当你看到那些庞大的 C-17降落在北京时，你想象一下，那里面装载的不仅仅是武器和车辆，那是美国人在中共的首都搭建起了一个完全与外界隔离的无菌安全舱。刚才我们说到，这些大国元首为了保护自己的身体健康和生命体征，可以说是做到了极致。其实对于咱们普通人来说，健康同样是我们应对这个动荡世界最坚固的防线，最宝贵的财富。随着年纪增长，压力变大，要想保持充沛的精力，日常的保养绝对不能马虎。今天江峰要为大家推荐我的老朋友普瑞堂黑参，它是采用9蒸9爆的传统古法，结合现代科技提炼出来的顶级滋补佳品，非常适合用来日常调理，帮您温和地筑牢身体的护城河。在这里也请各位朋友多多支持江峰，大家只要点击视频下方的链接，在结账时输入江峰的专属优惠码 JF， 就能享受全球包邮的专属福利。而且现在还有超值大放送，单笔购买满$500，直接送您一根珍贵的整只黑参，多买多送，上不封顶。投资自己的健康永远是最划算的买卖。好了，我们言归正传。朋友们，如果你以为防住了口水，防住了 DNA， 这场安保大战就万事大吉了，那你还是太低估中共的底线，也太小看这场世纪出访的惊险程度了。在生物防御网之外，还有一张看不见的网，那就是电子与网络谍战。在这个领域，美国情报界早就把北京视为了黑客帝国的龙潭虎穴。就在这2天，美国情报界内部已经炸锅了。一位曾担任美国国家反情报和安全中心主任的情报界真正的大佬，直接在网上发出了极度严厉的警告。
他用近乎咆哮的语气定下了这次访华的反间谍101法则：零电子设备。什么意思？大佬的原话是，这次去北京，不管你是总统幕僚、随行家属、后勤人员、飞行员还是特勤局的保镖，任何人绝对不允许携带任何个人手机或者美国政府配发的常规电子设备，一个都不行。为什么要下达这么变态的死命令？因为在美国情报界看来，北京的电子监控已经到了无孔不入、丧心病狂的地步。大佬直接把话挑明了，只要你敢把设备带下飞机，无论你加了多少层密码，它都会在瞬间被中共渗透监听，而且只要被黑过一次，这个设备就永远属于中共了。大家在脑海里想象一下这个极具画面感的场景，当空军1号和那30多架次的 C-17 运输机群在天空中即将跨过中国领空的那一瞬间，机舱里会响起刺耳的警报声。所有的随行人员，哪怕你是内阁部长，都必须乖乖地掏出自己的手机、平板电脑、智能手表，全部关机。然后特勤局的特工会拿出一种特殊的黑色袋子，这在行内叫法拉第袋。这是一种用金属网眼编织的军用屏蔽带，任何电磁信号、WiFi、蓝牙，甚至微弱的蜂窝网络都绝对无法穿透它。所有的电子设备必须扔进法拉第袋里，死死封好，而且必须全部留在飞机上，绝对不准带踏上中国的土地半步。你可能会问，那下了飞机，这些美国大老爷们靠什么联络？靠吼吗？当然不是。为了这次任务，美军专门配备了最高级别的 Type 1军用加密无线电，而且请注意这个细节，这套无线电里的加密密钥是单次任务专属的，也就是说，这套密码只为这次北京之行生成，一旦任务结束，密码立刻销毁。就算中共的电子侦听车在北京的街头跟着美国车队转悠，截获了信号，面对这种月后即焚的军用级动态加密，他们也只能看着一堆乱码干瞪眼。还有一个更让人背脊发凉的细节，大家还记得那4架目前正大光明停在北京首都机场的 C-17 巨兽吗？你们以为他们停在那里，中共的地勤人员就能随便靠近去摸一摸看一看吗？你想得美。在这些庞然大物的周围，全天候24小时，再加上备用的轮换兵力，死死围着一圈全副武装的神秘部队。这支部队在美军内部有一个极其霸气的名字——凤凰渡鸦。这是美国空军机动司令部专门训练的一支特种安保力量。他们唯一的任务就是在高威胁、高危险的敌对国家机场，保护美军的飞机免受间谍破坏和物理入侵。在北京的夜色下，这些凤凰渡鸦的小伙子们荷枪实弹，带着夜视仪，像鹰一样死死盯着机场四周。任何一个企图靠近飞机的中共机场人员、加油车司机，甚至是一只飞过去的鸟，都在他们的致命火力覆盖之下。朋友们，听完这些，你还觉得这是一次普通的国事访问吗？美国人是在用实打实的军事行动级别，在北京的腹地撕开了一个信息黑洞。他们在用这种决绝的姿态告诉中共，在我们离开之前，你们休想从我们这里偷走一缕电波、一个字节。随着5月14日的日益临近，这场世纪大戏的帷幕正在缓缓拉开，好戏还在后头。感谢大家收看今天的节目，请一定要点击订阅按钮，打开小铃铛，也请点赞并转发给更多的朋友。咱们下一期奥妙不见不散。